孩子去杭州，又有意外了。你干啥呢？你开播打呼了干啥？俺来从我家开播睡觉打呼了，我给他叫起来。呐，我给他喊醒。他开播睡着了。呐。你干啥呢？你开播打呼了干啥？我下播了。你等着啊！我睡着了。赶紧下了，睡觉吧。我睡下了。我真服了。快下了，挂再睡。来，我操！你干啥呢？你开播打呼了干啥？我要先眯一会儿了，不行了，好困啊！他这啥？那等我一下啊，我也去拖个动不。嗨，我拖不拖，我感觉都那样。这个怎么弄呢？这个放大一点。你们先话，我去拖个动不啊，稍等啊。我操！你干啥呢？你开播打呼了干啥？我下播了。你等着啊！我睡着了。赶紧下了，睡觉吧。我睡下了。我真服了。快下了，挂再睡。笑死我！你笑什么呗？你笑什么？俺来从我家开播睡觉打呼了，我给他叫起来。呐。哦，他们来你直播间让你去叫他。我给他喊醒。他开播睡着了。呐。我的我。哎呀，到点了，到点了，我赶紧跑了。哎呀，别！哎呀，先眯一会儿了，不行了，好困啊！等我11点20我再下。我操！你干啥呢？你开播打呼了干啥？我下播了。你等着啊！我睡着了。赶紧下了，睡觉吧。我睡下了。我真服了。快下了，挂再睡。哎呀，我一下瞬间我就清醒了。笑死我！你笑什么呗？你笑什么？俺来从我家开播睡觉打呼了，我给他叫起来。呐。哦，他们来你直播间让你去叫他。我给他喊醒。他开播睡着了。呐。哎呦，我下播了，家人们，到点了，我赶紧跑了。哎呀，今天见，明天天见。妈妈，我和他们比画画呢。你下了吗？下了，我惊醒，你真服，真服！从哪里开始画起呀？我勒个兜啊！老困了，老累了。你下播睡啊？你开播打呼了，你哐搁那儿，从哪里开始？一点包袱也不有，你他妈一点包袱也不有，我天，这好歹要点的，咱说。我不知道。徐来呼噜麦后的各方反应，杨总。呼噜哥不懂，呼噜是什么意思呀？呼噜哥是谁呀？怎么就呼噜哥了？我昨天拿手机播的时候不小心睡着了，那很不小心了。当时我是寻思20分下播，播到15分的时候就是太困了，困意就扑面而来。然后我寻思我就把眼睛闭上那么一小会儿，我就养养神，然后再睁开给大家再说说话，正好卸榜下播了。结果我闭上的时候，我就是其实我大脑里很清醒，但他们都说我打呼了。打了多久啊？15秒。15秒都能打呼噜来？不是，是一瞬间就开始打打3分钟。你说你这3、4分钟，你说你清醒啊？
当时太困了，老板。你是清醒？我躺床上宕机了3分钟，躺床上拿手机播的。完事之后，他们好像跑到老麦直播间说：“快去喊来的，睡着了。”老麦正直播呢，他跑过来给我喊醒了，我赶紧你下播了。在麦麦那是吧？对，我昨天正好搁他那儿，我搁屋，哎呀妈呀，他要不来，我估计还得再睡一会儿。脚太大了，来，你太累了，太累了，这太累了。是的，脚又大又累的，你也是辛苦了啊！来到杭州，给折腾的，来，那就是累着了，累着了。对，要么就是姿势不得劲儿，就容易打呼噜。正好昨天我提前说了，我说鼻子不太通气，但别擤鼻涕了，因为这手机播我不会闭麦。然后就是杨也打过，我没打过，我啥时候打过呼噜？我从来没有打过呼噜。萨满休息的怎么样啊？可以说是这趟杭州去的感觉比直播还疲惫呀。我说今天休息的怎么样？今天困不困啊？今天休息的还不错。真的吗？搁家直播要能直播睡着，那我血得多稠啊！我坐椅子上再睡着了，那我血得多稠啊！你啥事？昨天直播都睡饱了，我觉睡够了，昨天。昨天就眯那一会儿，3分钟5分钟，一下脑就清醒了，喊我的一瞬间就睡着了吗？一下就睡着，当时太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是喝了是怎么的？也没喝，就纯困。纯困也没喝。对，不是家人们打得很响吗？我现在我搜一下，我看看。别搜了，老板，下播搜吧。还直播呢，老板。